每个周六都会去和孩子们一块弹钢琴，到现在快十年了。综合频道记者，在外面我也有的工作，有压力和烦恼，但是在那个环境当中，我就跟孩子们一样，就非常的简单，非常的快乐，并不在乎他们最后弹得有多好，他们只是在享受快乐而已。家长、孩子、我，其实在这里快乐本身它就是意义了。这个教室相对于整个城市来说有点小了，但对于我们来说，这就是一个世界。拜拜。也可能正是这样数不清的很多小世界，组成了我们的上海。